这年头玩游戏就是讲求爽快，像是《无间特工》系列就是强调双人合作来个大肆破坏，保证爽度是百分百呢。现在最新作也是蓄势待发哦，赶快邀你的三五好友一起到游戏世界里大开杀戒吧！美商一店宣布超暴力动作游戏《无间特工》系列最新作《无间特工：非法摄入》将在3月26日狂暴推出。本作演示前代风格，让玩家能够互捧一半，化身为蒙面的疯狂佣兵，为了对抗贩毒组织而前进墨西哥大开杀戒。这次玩家必须射击并且摧毁路上所有物件，以暴制暴就是玩家生存的唯一目的。这次游戏采用最新的寒霜 2.0 引擎，画面表现非常突出，尤其是大规模的爆炸效果会让游戏的爽度大幅增加。另外游戏强调双人合作闯关，可以两人同时分割画面，或是透过网络连线合作。另外全新的 Overkill 模式随时提供解放大破坏所需的毁灭性能量，一次把敌人轰个精光更是爽翻天。